哎，你没事吧？啊，没事。你和在西安很不一样。哦，因为穿西服。嗯。我平时不在研究所的时候，经常会这样穿。很难接受吗？不难接受，很适合你。 嗯，为什么一定要来接我？啊，你看现在都十二点多了，这里一个保安都没有，我怕你一个人会遇到危险。好，那我们走吧。 十一小姐，你好。你好。你的车。上车吧。嗯。谢谢。 这次工作的待遇挺好的，还给配车和司机。要不要说点什么？你是刚才见了重要的人吗？ 啊、哦，几位长辈。嗯。怎么什么话题到他那儿都能一句话结束，且毫无延展性？可真是个怪人。幸好我不嫌弃你。 时分突然来到这儿，好像到了什么幻境。你说过你喜欢三言二拍，所以我觉得你应该会喜欢这种地方。我是喜欢，不过我看三言二拍是当小说集看的。有的人喜欢看现代文，有的人喜欢看古文，个人口味不同罢了。我觉得我们两个人有一些地方还挺像的，比如。 比如，我喜欢收集吴哥的刺绣。吴哥可是有很多艳曲和闺房密诗啊。哦、嗯，我不太一样吧。哦，对了，你们平时做实验会不会很辛苦啊？还好吧，看是什么方向，有一些方向会比较辛苦。 像有的原料都是一麻袋一麻袋装的，需要学生自己亲自搬到实验室。这么惨？我读书的时候是这样的，其实还有更惨的时候，不过我都乐在其中。哦，这是醉蟹，我们没有点这个。哦，今天我们店庆，这是赠送的，两位请慢用，谢谢。 这个季节的大闸蟹最好吃了，来。哦，我我不吃这个。你不吃螃蟹？啊？呃，以前吃，现在不吃了。 到了。哦，我最近三个月都在上海和镇江两个地方往返。镇江？怎么了？啊、哦，我祖籍就是镇江的。这么巧？啊。是啊，好巧。你手机里的电话号码，过后随时都可以联系到我。嗯。 那我上去了，上去吧。晚安。晚安。 微笑的眼，让喧嚣世界一变。每个瞬间，浇灌了往昔的疲倦，爱蔓延，惊醒你的出现。用你多一天，爱深一点，灰尘时别，吻过漫长岁月。 缠绕指尖，默默许下许再拥抱，几个永远不会改变，有同样热我的今天，给你的。没想到你还有个红颜知己，普通朋友。对，重要的，普通朋友。 小月，吃早饭。你说昨天半夜，他十一点约你，一点吃饭，两点把你送回家，他就不怕你当他是流氓啊？别人我肯定不去，他的话就没什么好奇怪的。他之前回邮件都是半夜，我习惯。他这次来镇江待多久？ 来干嘛？没问，可能是出差吧。不过这次条件挺好的，还配了专车和司机。工作期间配的又不是他自己的。我看他年龄，应该买得起车，买没买得起房就不知道了。不过你有房，结婚之后我可以先搬过来过渡。就我要重新找房了。哎，迄今为止，我只单独和他吃过一次饭。哦。 有第一次就有第二次，有第二次就有后面无数次。反正要同居了，提前跟我说一声，我好赶紧找房。你有病吧？哦，我有病，活该单身的病。 结婚了。你弟弟在谈一个海外供水公司，和不莱梅三栋大楼，资金数目巨大，下个月完成采购计划。你还有时间？ 你是专业的，告诉我，我应该怎么做、啊？在招商会上宣布周家大力投资民族工业，支持民族制造业，放出风声，周家未来十年重心都在国内，动摇对方的信心。好，但同时你要结婚，不结婚这些都是空谈。你爸在遗嘱里面写的很清楚，所有子女。 婚后，得到相应的股份，没有例外，你也一样。我知道，你不用强调。只不过结婚，也不是我一个人能解决的事情啊。我给你算了一下时间啊，如果从今天晚上开始见你妈给你介绍的女孩，那有望五月份结婚。你在拿我开玩笑呢是吧？ 来，再看看这些。什么、啊？周文川的生意，我感觉不干净。你赶紧把家里那些事儿收回来吧，要不然我真怕他连累你们一大家子。那还有没有其他的方法、啊？先结婚。啊。 我有提议，什么提议、啊？失忆，他喜欢你，你对他也有感觉。我承认，他对我来说非常的特别，但你让我现在去跟他谈婚论嫁，这也太荒谬了吧！我刚跟你说的这些，真不是调侃，是真诚建议。 母<你>亲真好，来了。这是我大儿子，这是今晚的一个小客人。快坐呀！阿姨说你刚从德国回来。是。我也在欧洲留过学，你这次是彻底回来了。对。 如果回来的话，实验室是不是要重新筹备啊？嗯。啊。母亲。哎，有什么事儿吗？在学习上有些事情想问一下大哥。啊，你问吧。那我带你去别处走走看看。一会儿婚宴，你们别迟到了。 好，走，这边请。你不提前打个电话？啊，不用打了。 找他说什么？回请吃宵夜吗？饿不饿？不饿。 年轻人扛饿，我就不等了，自己在这等会儿吧。我下去找点东西吃去啊！想什么呢？ 我在想几点能收工、嗯。吵架了？什么吵架了？不吵架。啊。 你该上去，或者把他叫下来啊！他现在肯定在工作呢。我工作的时候就不喜欢别人打扰我，我想他也一样。 是不饿吗？哦，这不到吃饭点了吗？准点吃饭是对自己身体的负责任。嗯嗯。你、哎、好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你的外卖，谢谢。哎，呃，怎么受伤了、哎？刚才在路上不小心摔了一下。那快去医院吧。啊，您是最后一家，我现在就去。哎，哦，对了。 能麻烦您一件事儿吗？这个我的车，您能帮我看一下吗？我现在骑不了，我怕在外面丢了。好，我跟前台说一声，让他帮你看着。好，谢谢你。呃，需要我帮你打车吗？哎，不用不用，我我自己可以的。哎，谢谢谢谢。哎，等等。啊。哎，等我一下。 这有酒精和棉签，你先擦一下吧。谢谢，没事、呃。那个，我我自己可以，您忙吧，啊。哎哎，哎那注意安全啊！哎，好，谢谢。没事。 没事儿吧，呃，没事儿，要不要送你去医院？啊？林叔，你送他去医院吧。哦，不不不，这不合适，我自己可以的，不能给你们添麻烦。反正我也没事儿，助你们一乐嘛，好吧？叔，您真幽默。<laughs> 哎，叔，这车是你的车是吗？哦，车是他的、哦。我正好想散散步，不想坐车，你赶快上去吧，去医院看看，伤得这么重。 谢谢您，没事没事，谢谢了，没事。哎，他那父母的女儿啊，是他女朋友。怪不得这两个人心都这么好。上车吧。哎，谢谢叔，慢点啊。哎，谢谢。